Hello，大家早上好，欢迎来到大魔王的频道。比特币昨日最高位呢是来到了9万美元的上方，最低位呢正好是在89000美元左右。那么它在昨日的走势呢，基本与大魔王给大家做出的预测一样，就是在一个窄幅的震荡区间，并且关于高点以及低点呢，我们都是去完美的把握住了。我们可以来看到昨日在公开频道给到的策略，关注9万美元的受压情况进行空单的布局，来到89000呢是可以止盈部分的。如果说我们在9万美元去空单布局，随后还有拉升呢，那么可以继续的去进行加仓，这是昨日的一个策略。并且在我们当前的一个宏观条件下，美联储的这个降息预期的炒作呢，它有可能已经提前结束了，当然也有可能在接下来的2、3天的时间里呢，会有一笔拉升的动作，但是这样的动作呢，可能更多是给到我们去布局空单的机会，因为在后续呢，日本央行这样一个鹰派的信号，对于我们全球的资产都是有着一个巨大的风险。它的加息动作呢，会让全球的资产去进行抛售，然后去还它的一个日本的债券，所以这样的动作呢，就会让全球的资产有很大的一个抛压情况。那么这是关于宏观上的一个情况，所以说呢，大家在接下来的交易当中呢，尽量是以高空的思路来进行布局。那么接下来在今日的行情当中，我们还能够在9万美元左右去进行空单布局吗？我们一起来分析一下。首先，我们看到日线的盘面当中，我们当前的这样一个价位是受到这样一根下行趋势线的压制。我们可以看到，连续的2次呢来触碰这个下行趋势线都得到了验证，并且呢都是受压回落。那么前高是在94000美元左右，我们在接近94000美元的时候呢，也是提示大家在此处呢是有风险的，所以呢让大家去布局了空单。那么在它下跌到9万美元左右呢，是去做了一个多单，但是呢并没有能反弹到上方。接下来在今日的行情当中，大家更多的要向上方去进行观察，来到这个下行的趋势线附近，比如说91500美元，甚至是91000美元这样一些关键的位置，看它能不能有一个受压的信号给到我们，然后我们再去进行做空。当前的位置我们是在89500左右，距离上方的91500呢还有一段的距离。那么在这一段距离内，我们能不能去进行一个多单的操作呢？我们来到4小时的盘面当中，我们可以看到，在进入周末的行情当中呢，都是在进行一个窄幅的震荡，下方的一个支撑位，我们可以看到是在89000。那么如果说接下来我们价格能够来到89000这个位置，并且呢有了企稳的迹象，那么我们可以去进行多单的布局。当前已经拉升超过500点了，那么大魔王是不建议大家在周末的行情当中去进行这样一个追多的交易。在周末的行情当中呢，我们要更加细心的去把握到它的一个关键的点位，再来进行布局。那么对于今日的高点，为什么我们将它去进行上移，来到91000美元左右呢？也是昨日的这样一个走势，它是去上破了9万美元这样一个整数关口。虽然说仅仅只是插针上破，但是当一个关键的阻力位去进行上破之后呢，在后续的行情当中，它的价格获得支撑以后，很有可能呢就会再次去对它进行上破。所以如果大家再次在9万美元去进行空单的布局呢，那么就可能会有一定的浮亏情况。所以在今日的行情当中，以及在今日晚间的行情当中，大家更多的可以向上方去观察，最多呢不超过92000美元，在这个区间去进行我们这样一个空单的布局。接下来我们再来到比特币15分钟的盘面当中，在短线的盘面当中呢，再来给大家分析一下我们接下来的一些入场点位，包括我们在以后的交易当中应该怎么去判断它是获得了支撑，或者说是有承压的信号。首先，第一点就是我们在 K 线的盘面当中给大家分析到的一个关键的阻力位，或者说是关键的支撑位，这样一些关键的位置。是在价格来到这样一些关键的位置之后呢，我们就要去进行观察。比如我们昨日在9万美元这样一个整数关口，我们是给到大家去进行空单的布局。那么在昨日晚间去进行拉升的时候，那么大家肯定是不敢去入场的。随后我们单纯从 K 线上，那么
在10点45分这样一根15分钟的 K 线呢，是可以给到我们去进行入场的信号。那么也就是说，正好是在9万美元这样一个整数关口，而有 K 线上我们这样一根长长的上影线形成了这样一根倒垂线，那么其实这是我们去进行空单布局的机会。来到了关键的点位，有了短线盘面上一个 K 线的形态，那么这是我们去入场的点位。同时，我们还可以去观察它在上升的过程当中呢，爆量之后开始缩量，那么这也是我们去进行观察的一个信号，特别是在我们来到下方的支撑位以后，它的一个量能一定是有一个大量的变化，出现了爆量的情况，并且呢是收出了下影线。如果说更加稳妥的方式呢，是一定是连续的收出下影线，那么才是我们去进行多单布局的机会。并且呢，每一次在我们一个整体的行情当中，其实大魔王都是给大家判断出来，我们在当前的时间节点应该以什么样的操作为主。就比如我们在跌破了9万之后呢，是告诉大家我们以空单的操作为主，所以呢，大家更多的要去关注上方的一个压力位的受压情况。今天我们对于上方的一个压力位，主要是放在91000美元左右，甚至是上方的91500。我们从另外一个角度，爆仓地图上面也可以看到，比特币目前我们上方的一个爆仓强度，主要是集中在90500以及91500这两个区域。即使它接下来向上方去清洗掉昨日的一些空头，那么最多也就能够到达91500左右，就会受压回落，这是它的一个正常的行情。在下方的一个主要支撑是在87800左右，也就是88000的整数关口。那么如果说我们要去进行多单的布局呢，其实在89000去进行布局都是有一定的风险的。而且目前我们去做反弹的多单呢，是属于一个逆势的交易，所以呢，更加的建议大家在上方的压力位附近来进行空单的布局。这是关于比特币今日早间的一个行情分析以及交易策略的分享。如果大魔王的视频对你有所帮助呢，那么给大魔王点点订阅。我们接下来继续看以太坊的行情。以太坊是与比特币有着一个同步的行情，目前呢是在3000美元这一个整数关口的上方运行。昨日最高位来到了3070附近，那么3070附近这样一个点位，与我们之前的一些低点呢是能够吻合住的。也就是说，它同比特币一样呢，目前是受到了我们前方的低点一些压制，所以在3070附近呢没有办法去进行通过。而且我们可以看到，它相较于比特币呢，在后续还有尝试去进行突破的这样一个行为。那么昨日我们给到更多的点位呢，是在3080以及3100这些点位，它没有来到这个地方，没有给到我们空单入场的机会。接下来我们还可以继续关注这些点位吗？当然是可以的。大家将昨日的这样一个高点，以及我们之前给到大家说的3100这样一个整数关口，在这样一个区间呢，去观察它的一个受压情况。同时，其实大家可以去参考到大魔王给大家分析到的比特币的一个行情。经常看大魔王视频的朋友应该能够知道，大魔王对于比特币的一个行情分析呢，相较于以太坊会更加的准确一些。而且大魔王也一直给大家强调，以太坊和比特币呢，它是一个联动的行情。当比特币受压回落的时候呢，虽然以太坊不会马上开始去进行下跌，但是在后续的行情当中，往往也会走一个下跌的行情。所以，当比特币受压回落的时候，那么其实以太坊在后续的行情当中，大家也同样可以去关注它的一个空单布局。接下来也是同样的道理，我们如果来到了3100美元这样一个区间以内，我们去观察比特币在91000美元左右有没有承压回落的信号，在短线的盘面上能不能给到我们去入场空单布局的机会。如果有，那么其实我们可以在以太坊也同样去进行这样一个空单的布局。以太坊去进行布局呢，其实能够给到我们更多的一个收获，它的一个振幅呢相对会更加的大一些，利润空间更好把握。那么同比特币一样呢，其实以太坊当前我们仍然是不建议大家再去进行做多的。但是如果说有清仓被套，就是说短暂的被套住的朋友呢，可以关注下方的3000以及2970这一个区间能不能受到一定的支撑。有一定的支撑呢，那么是可以去进行一个
补仓，随后在它拉升之后呢，再去进行平仓的这样一个操作，可以让你的成本呢去进行降低。因为在接下来的行情当中，很有可能会出现一定的风险，甚至于去下破前方2600美元这样一个低点。所以接下来，如果说大家有多单被套住的朋友呢，在它下跌的过程当中，要去找到它的支撑位进行一个加仓，随后呢拉升过程当中将加的这一部分仓位呢去进行平仓，如此反复操作呢是可以让你去进行解套的，而不是一直等在那里等待它的一个价格去进行回升。并且特别是在上方3200美元左右去进行这样一个多单布局的朋友，那么在此后短时间的行情当中呢，很有可能没有办法再来到这样的一个关键位，除非是接下来对于美联储的一个降息预期的炒作呢，再次去进行升温，它才有可能再次去触摸3250这样一些位置。那么今日关于比特币以及以太坊的行情分析以及交易策略呢，就分享到这里。还没有加入大魔王公开频道的朋友呢，可以在视频下方的评论区点击公开频道的链接，在公开频道当中，每日都会给大家分析当天的一个盘面情况，以及给到大家去进行交易的方向。好了，感谢大家的观看，我们明天再见。